这家伙就知道在这边，他现在又习惯在这一片流浪了。在这一片流浪还可以，我每天能看到他，给他喂点吃的，每天可以。非得找不到我就看不到他，就没办法给他喂吃的，肯定在外面过得也不好，羽毛这么差。走，往前走一点。尾巴全部都断掉了。现在吃得饱了，又开始劈脸了。这家伙每天以前吃不饱的时候都在外面找东西吃，现在不找东西吃的，喜欢玩了，调皮了又。看来他还是跟着我过得好一点。叼着什么东西又跑了。哎呀呦，你看这是抢我的东西啊，我刚刚就拿了一个小石子，你看就过来抢。你看他这个嘴巴有多大的力气。给你，不给他就一直在那里叫，又被他给藏起来了，还拿个小石子盖上去了，拿个小棍儿，哇，这一下就给他搞断了，这嘴巴也太厉害了吧！哎呀，吊起来了，来。你看，不给他就一直在那里叫。给你，给你，换个长一点的。这个嘴巴太厉害了，一下就给弄断了。好了，不陪你玩了，你自己在那边玩吧。